蒜是很多家庭一年四季都必备的一种食材，自古以来就在民间传流着这样一句话：吃面不吃蒜，营养减一半。那大蒜除了炒菜以外呢，还可以做成各种美食。其实大蒜还可以用来养生哦。冰糖是我们生活中常见的一种调味品。今天阿三要把它们两种放在一起使用，这样呢对我们的身体有很大的好处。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少许的冰糖，1头大蒜。现在我们将大蒜一半一半分开来。平时大家剥蒜的时候都是用刀用力拍，这样的方法呢会使大蒜呢拍扁。今天阿三教大家一种剥蒜的方法，我们只需要手指这样拿着，两端轻轻的一压，然后它这边呢就会松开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像阿三这种方法剥大蒜呢，手指就不会痛。将剥好的大蒜切片，切好之后，我们给它放在碗中备用。现在我们准备一个空杯子，加入1勺大蒜，再加入几个冰糖，甜度可以根据个人的喜好来加。这时候我们倒入开水冲泡。建议大家用滚烫的开水，千万不要用温水，因为只有开水呢才能够彻底的激发大蒜的营养。像这样搅拌几下，然后我们给它放在一旁浸泡5分钟。现在我们另外准备一个空杯子，同样也是放入1勺大蒜。这时候我们加入1勺红糖，同样也是加入开水。搅拌几下，加入红糖的溶解速度，同样我们也给它放在一旁浸泡5分钟。时间到了，我们的大蒜冰糖水呢已经好了，红糖大蒜水也已经浸泡好了，非常的好喝。大蒜冰糖水对于风热感冒有很好的防治作用，经常喝它能够起到抗衰老的作用，还可以起到清热润肺的功效。大蒜红糖水对于解酒有很大的作用，而且它还可以起到止咳化痰的作用，对于治疗风热感冒引起的咳嗽有很好的效果。这2种养生方法你学会了吗？喜欢美食的朋友记得关注阿三爱分享的频道哦。我是阿三，今天的视频我们就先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